我叫小豪，我有一个哥哥，他叫阿明，他最喜欢做的事情就是赢我。来啊，你这答案。来啊。我来啊。哦。不对，要考试。再来，再来啊。嗯。来玩，吃饭了，走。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！总有一天我会赢你的。哎，老公，弟弟换了新车哦。我也可以啊，我不要浪费钱罢了吗？哎，你弟弟又换了新手表哦。我也可以啊，我不要浪费钱罢了吗？你一定可以的。来，新年快乐！走。空手回来，空手，来来来来，关了关了，两个关了，可以了可以了，可以，切，才那几个很不，这样都要比我丢一次，我不要浪费钱买了吗？不然我买工作。哎呀，你都懂地摆凳的咯，你都不知道我以前做的几好，一点都不会感恩。哎，给我啦，我是不会的吗？啊，这台车看起来不错哦。哥，什么？你要不要拿去试一下？不用啦，我又不是没有坐过。哎呀，别那么小气啦。走，带你看点东西。去哪里？走啦，走啦，走啦。喂，哥，这些都是我们小时候的玩具。你看，以前你一直赢我，最后马不给我。你知道就好啦。从小就知道你最好了，哥。妈，这是我这个月的工资。真好了，要拿来还阿弟的补习费。妈，我帮你。哥，这个彩票给你，希望你也能够跟我一样啊。那我就希望今年我们一起行大运。哥，还有这个。谁怕谁？哎，他们两个呢？我们去看看。快快快快！赢到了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一步一步，当当当当当当。还玩？吃饭啦！走啊！Sports Total 祝您新的一年彼此珍惜，分享多多，好运多多。